在这个饱满的拉面迷们的时代，台湾各式各样的拉面专卖店如雨后春笋般冒出，其中被誉为拉面界翘楚的拉面公子，以其出色的料理技巧和惊人的创新菜单，一直引领着这波拉面风潮。近日，拉面公子在脸书粉丝页上为粉丝们带来惊人的消息，他们将推出全新的拉面口味大王巨足虫浓厚鱼介鸡白汤拉面。这碗价值1480元的美食，将有一整只大王巨足虫铺满于汤面之上，使得这碗拉面拥有难以忘怀的视觉效果。此菜单项目的发布，迅速在网络上引发热烈的讨论和期待。这种海洋生物更广泛地被称为巨型深水狮，成虫的身长可达19至37公分，并能生存在摄氏4度且无光线的海洋环境中，深度范围从170公尺至2140公尺。大王巨足虫以海洋生物的尸体为食，也会猎食一些移动缓慢的海洋生物。店家表示，他们的大王巨足虫是在东沙群岛附近的海域捕获的。虽然大王巨足虫的价格不菲，但据拉面公子介绍，这种海洋生物的味道十分特别，与龙虾和螃蟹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店家表示，他们以清蒸的方式调理这种生物，使其味道更为突出。大王巨足虫的白肉部分有如龙虾和螃蟹的口感与香气，而黄色的腺体则像是蟹黄、蟹膏的味道，整体味道出乎意料的鲜甜。不过，这道新的拉面口味还是引发了不少粉丝的争议，网友们的反应可以说是五味杂陈。有的人热切地询问如何能够品尝到这种独特的口味，期待着能尝试这种新奇的体验。然而，也有些人表示对这种异常的料理感到恐惧或困扰，有的甚至笑称这对人类来说还太早了。有趣的是，店家透露，这碗汤面上的大王巨足虫只是他们收到的一批货物中最小的一只。他们测试烹煮时发现，这种生物的肉质十分丰满，并且没有传言中的臭味。他们还开玩笑说，尽管听说大王巨足虫生吃口感非常鲜甜，但他们还是决定先不尝试。他们坦诚，这种生物的外观可能让一些人难以接受，甚至他们的女性员工也笑称不敢来上班了。这场热潮让我们想起了动画电影《风之谷》中的王虫。有网友开玩笑说，拉面公子的新菜单让他们想起了这个角色。另一方面，也有一些网友表示对这种生物的恐惧，甚至有人表示对不起，我真的很害怕，呜呜。关于大王巨足虫，我们找到了水族专家黄宪坤来跟我们解释一下。黄专家说，其实大王巨足虫就是一种寄生虫，他们会吸取宿主的血液并食用宿主的肉，直到他们的体型太大无法寄生为止。到那时，他们会转而去食用海底的鱼尸，成为海底的清道夫。黄专家解释说，这种以腐蚀为食的生物有一个明显的特点，那就是它们非常的耐饿。大王巨足虫可以一个月只吃一餐，但还能生存下去，这是因为它们栖息在深海，水温低，代谢慢，所以不需要经常进食，而且它们没有太多的天敌，生存率很高。这种在台湾近海能捕捉到的活体品种叫做道氏深水狮，和大王巨足虫是同类。黄专家说，虽然有些人可能对大王巨足虫有些陌生，甚至可能觉得它的外形不太讨喜，但其实帝王蟹、茫蛮鱼也是以海底鱼尸为食的。知名自然老师各全民式教学团队的黄邦也表示，大王巨足虫主要分布在日本本州以南附近的深海，深度在150到600米，而且在日本是被认为是美味的甲壳类食物。根据日本长崎大学的研究，大王巨足虫能够吃掉相当于自己体重45%的食物，这是因为在深海环境中食物并不容易取得，所以当有食物时，他们就会尽量多吃一些。不过你知道吗，一只体重33克的大王巨足虫在 10.5°C 的水温下，每年只消耗约13千卡的能量，相比之下，我们人类的基础代谢量可就高多了。惊人的是，假设一只大王巨足虫吃下了相当于其体重45%的鲸鱼脂肪，那么根据计算，这么多的脂肪竟然能提供它6年的能量需求。日本三重县鸟羽市水族馆曾经饲养的一只大王巨足虫，
甚至因为连续五年不进食而去世，这引起了很大的轰动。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哟。感谢收看 Lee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